小资信义区跨年不打烊。台北101每年的跨年烟火秀吸引数十万人潮，想近距离观赏烟火又不想花大钱填饱肚子，到哪里最好呢？其实只要跨过一条马路，就有小资族最爱的便宜美味可以大快朵颐。呜呜，咻咻咻咻咻，可以吃到饱的烧肉当然是跨年的最佳选择。看看这么多的牛肉、猪肉、虾米，还有架澎湃的海鲜哦！哦，这一餐好吃的哦，嘴巴都酸了。哎，别急着走哦，这里还有热闹的现场表演，这个跨年夜过得有够充实的啦！不想到外面吹冷风，最好的方式是直接在餐厅看烟火。这间牛排馆有一整排的透明玻璃窗，坐在窗边吃着美味的牛排，就可以轻轻松松观赏烟火秀。而且这里可是24小时不打烊哦，就算你想待到早上也不是问题。天气冷飕飕，吃火锅也是不错的选择。生猛活海鲜配上小滚滚的日式汤头，螃蟹、鲜虾慢慢下锅，最后加入蟹膏煮成杂炊，让跨年夜变得好温暖。小资族最爱的跨年平价选择，当然还是百元热炒。一大群人坐在一起聊着明年的愿望，配上热腾腾的佳肴，吃得又暖又开心。明年也请大家多多指教。